如果您已经超过60岁，请特别留意，您晚上的这顿饭很可能正在一口一口的悄悄摧毁您的肾脏。更可怕的是，肾脏受损初期完全没有疼痛信号。当您终于发现自己脚踝浮肿、全身乏力，甚至小便出现异常泡沫时，一切或许已经太迟。为什么夜晚特别危险？晚餐桌上到底藏着哪一样肾脏杀手？今天我们就深入探讨这背后的真相。肾脏被称为人体的沉默器官，与心脏剧痛或肠胃绞痛不同，肾脏即使受损超过一半，往往也不会发出明显警报。许多年过60的长者每年体检时才惊觉，肝功能正常，心电图正常，却偏偏肾功能指数亮起红灯。这就是因为早期的肾脏损伤毫无症状，我们几乎感觉不到。等到明显症状出现时，例如脚踝和眼睑浮肿、尿液泡沫增多、蛋白尿或疲倦无力，肾脏功能可能已经大幅下降。这种后知后觉的特性，使得肾脏病成为中老年人的隐形杀手。更令人担忧的是，很多长者日常的餐桌习惯正悄悄加速这个隐形杀手的威力，其中晚餐习惯尤其关键。俗话说，早饭吃好，午饭吃饱，晚饭吃少。这并非没有道理，特别是对肾脏而言，晚上本应是身体休养的时间。如果这时吃错东西，肾脏不仅得不到休息，还可能超负荷工作。一些看似平常的晚餐选择，对年过60岁的肾脏来说，可能就是慢性自杀。那么，究竟是什么让夜晚的肾脏面临这样的危机？随着年龄增长，我们的肾脏犹如一部使用多年的过滤器，滤网逐渐老化。人的肾单位，肾脏的过滤微结构数量会随年龄慢慢减少。60岁时，平均比年轻时少了约1/3。再加上高血压、糖尿病等慢性病在老年人中很常见，都会进一步损伤肾脏。因此，60岁之后，肾脏的储备功能变弱，对不良饮食的耐受性大不如前。年轻时也许一顿大鱼大肉不会怎样，但60岁后再这样吃，肾脏就吃不消了。我们的肾小球原本依靠一定的压力来过滤血液，可高龄时肾血管弹性下降，过滤压力调节变差。如果长者持续给身体过量的盐分、蛋白质或糖分，肾小球如同被迫开足马力的老水泵，长期高负荷运转下很容易磨损报废。此外，随着年纪增长，夜间生理变化也使肾脏更脆弱。正常情况下，人的血压在夜晚会比白天下降一些，称为夜间血压下降，这让夜里器官得到休养。然而，很多老年人因生理节律改变，夜间血压不下降反升高，成为非标型高血压。如果再加上饮食不当，例如晚餐吃得太咸，血压在夜里居高不下，肾脏微血管长时间承受高压损伤速度成倍增加。简而言之，60岁后肾脏本就虚弱，如果夜晚还饱受不良饮食刺激，后果自然更加严重。很多人有这样的错觉，睡觉时身体都在休息，肾脏应该也可以放假。事实恰恰相反，肾脏一天24小时都在工作，夜间其实是非常关键的排毒时段。白天我们喝水多，排尿勤，体内代谢废物很快随尿液排出，可到了夜里，饮水明显减少，排尿次数也降低。如果晚餐摄入了大量盐分或蛋白质，夜间肾脏必须在缺水的情况下加班加点地滤出这些多余的盐和代谢产物。这种情形下，尿液变得浓缩，废物浓度高，对肾小管上皮细胞的刺激和伤害也更强。另外，夜晚平躺睡觉时，体液重新分布，白天滞留在腿部的组织液回流到血液中，进一步增加了肾脏处理的水分和盐分。如果晚餐吃得太咸，这时反入血液的大量钠离子会猛灌肾脏，肾脏为了排出多余盐分，只能拼命拉出水分。一晚下来，可能生成的尿液并不比白天少。许多长者都有夜尿频繁的困扰，正是高盐饮食加夜间体液再分布的结果。然而，反复起夜又影响睡眠品质，造成恶性循环，让身体修复更差，肾脏压力更大。还有一点，夜间姿势改变对肾脏供血的影响，不知您是否注意过，
有些高血压或肾病患者白天检查肾功能勉强正常，但清晨指标却恶化，这与夜里平躺导致心脏输出增加、肾血流改变有关。如果晚餐吃错东西，加重了夜间血流的粘稠度或增加代谢负担，肾脏在姿势变化下更容易供血不足，细胞处于高压又缺氧的双重夹击中，极其危险。总而言之，晚上是肾脏最应该轻松的时段，却常常变成肾脏最难熬的加班时刻，而元凶就是我们晚餐或宵夜盘子里的某些东西。接下来我们要揭晓这个让肾脏整夜崩溃的神秘食物，并深入剖析它如何在黑暗中一步步伤害我们的肾脏。卖个关子，这个东西并不罕见，相反，它可能是您餐桌上每天都在吃的东西。它不是什么砒霜毒药，而是许多长者喜爱的美食。但是对60岁后的肾脏来说，它比砒霜还可怕。这个神秘凶手就是高盐、高脂、高蛋白的晚餐食物。听起来好像不是一样东西，而是一类食物。没错，其实让肾脏崩溃的凶手往往不是单独一样，而是组合拳。研究发现，如果一顿晚餐同时包含过量的盐分、蛋白质和不健康脂肪，对肾脏的打击将呈倍数增长。在中老年人的调查中，那些饮食中高盐、高蛋白、高磷、加工食品中的添加磷兼具的人，日后罹患肾衰竭的风险比只注意其中一项的人高出将近1倍。很不幸，很多传统晚餐菜肴正好具备这种3高特质。为了帮助大家具体辨识，让我们把镜头转向一张日常晚餐桌。晚饭时间，一位60多岁的老先生盛好白饭，夹起一块诱人的红烧肉、红烧猪肉送入口中，满嘴香浓，旁边还摆着咸蛋和腐乳、发酵豆腐。作为小菜，一碟炒青菜搭配几块卤味。饭后，他习惯性的来杯浓浓的茶解腻。对很多人来说，这一餐再普通不过，甚至很丰盛美味。然而，就在这看似平常的晚餐中，肾脏杀手已经悄然就位。红烧肉富含动物脂肪和蛋白质，酱汁中含有大量酱油盐分，肥肉入口虽美，对肾脏却是一次沉重打击。高脂肪会影响肾脏的微循环，高蛋白质分解产生的大量代谢物需要肾脏连夜过滤排出，让本就疲惫的肾小球超负荷运转。咸蛋、腐乳体积不大，咸度惊人，这类腌制食品钠含量极高，几小口就远超每日盐，建议摄取量。大量盐分在夜间吸收，直接导致血压飙升，体液失衡。肾脏为了排钠不得不拼命工作，而且高盐环境会破坏肾脏微血管结构，更别提腐乳等加工品还可能含磷酸盐等添加物，增加肾脏排磷负担。卤味、卤制的牛肉、豆干或海带等看似是不错的家菜，但加工卤味往往添加了不少盐和调味粉，其中隐藏的磷酸盐、防腐剂等让肾脏雪上加霜。一些调查显示，经常吃加工肉品，如香肠、腊肉、卤味的长者，肾功能下降速度显著快于少吃者。炒青菜，青菜本应有益，但要注意烹调细节。很多人炒青菜喜欢下重油重盐，甚至加蚝油提鲜，无形中又增加了钠负担。另外，有些绿叶菜，如菠菜，含草酸很高，如果大量摄入又未经焯煮去草酸，草酸盐在夜里可能和体内钙结合形成结晶，沉积在肾脏管道中，引发损伤。浓茶，饭后喝茶是传统习惯，但浓茶中的草酸和咖啡因对肾脏并不友好。草酸我们刚提到，过量会增加肾结石风险，而咖啡因利尿会让身体失水更多，夜里血容量下降，肾脏供血相对减少。更糟糕的是，空腹或饭后马上喝大量浓茶，会让草酸更快与钙结合，甚至在肾小管中形成草酸钙晶体。曾有医院收治过老年患者，由于短时间内喝了过量浓茶，结果诱发急性肾损伤，所以长者晚间应该尽量避免浓茶、浓咖啡这类饮品。看完这桌菜，是不是恍然大悟？没错，那个千万别吃的，这个并非指某一种稀奇古怪的食物，
而是泛指上述这类高盐、高脂、高蛋白的组合，尤其是重油重咸的菜肴，像红烧肉、卤味、腌菜，这些都是60岁后晚餐的大忌。如果您习惯餐后来点甜点或含糖饮料，那也是肾脏的坏消息。高糖分会转化成脂肪，诱发肥胖和血糖升高，进一步损害肾脏血管。一杯珍珠奶茶含糖动辄20-30克，睡前喝下无疑是给肾脏雪上加霜。还有些长者爱吃宵夜，例如泡面、炒米粉、咸酥鸡，这些宵夜不仅深夜进食，时机不对，食物本身也是钠油爆表，对肾脏的杀伤力可想而知。简单总结几类晚间最伤肾的食物或习惯：高盐腌制品，如咸菜、咸鱼、咸蛋、腊肉、腐乳等，钠含量极高，夜晚大量摄入会导致血压上升和水分滞留，肾脏负荷剧增。高蛋白、高脂肪红肉，如红烧肉、油炸猪排、烤羊腿，以及动物内脏、猪肝、腰子等，蛋白质代谢产物需要肾脏清除。过量蛋白使肾小球长期超负荷运转，高脂肪则容易引发动脉硬化，阻碍肾脏供血。高磷加工食品，如香肠、火腿、卤味、罐头食品、汽水、可乐等，添加的磷酸盐吸收率极高，肾脏对磷的排泄负担加重。长期高磷饮食会干扰体内钙磷平衡，导致肾脏和血管钙化损伤。高草酸食物大量摄入，如没有焯水的菠菜、竹笋，或短时间内喝很多浓茶、咖啡，草酸过量可能在肾脏内形成草酸钙结晶，诱发结石或急性肾损伤。高糖精致碳水，如甜点、蛋糕、含糖饮料，在夜间食用。高糖分引起的高血糖和高胰岛素状态会损伤肾脏微血管，长期可导致糖尿病、肾病。而睡前吃甜食还容易发胖，肥胖本身也是肾病风险。隔夜变质的食物，特别是隔夜海鲜、鱼汤等，若保存不当，滋生细菌，可能产生对肾脏有害的毒素。进食腐败的食物可能引起食物中毒或感染，导致急性肾衰竭，例如严重腹泻、脱水或细菌毒素直接伤肾。因此，冰箱里放太久的剩菜剩饭，特别是海产，一定要慎用，最好不要在夜宵时清理肚子。也许您会问，难道60岁后就只能吃白饭配清水青菜吗？当然不是，我们强调千万别吃，这个是针对上述那些过度且不当的饮食。如果您适当控制分量和烹调方法，其实很多美味还是可以享用的。关键在于掌握分寸和方法，别让您的肾脏超负荷。为了真正理解为什么那些食物对肾脏杀伤力惊人，我们有必要了解一下背后的生理机制。接下来，让我们从盐、蛋白质、磷这3个主要方面，逐一剖析它们如何在夜里把肾脏逼上绝路。盐主要成分是氯化钠，摄入过多，直接导致体内钠离子增多。钠会让身体留住水分，血液循环的容量增加，引发高血压。白天摄盐过多，尚有机会透过多喝水、多排尿稍微缓解，但夜间摄入大量盐分时，情况变得凶险。夜间高血压，正如前面提到，正常人夜晚血压应该下降，如果晚餐含盐极高，夜里血压不降反升，高压状态令肾小球毛细血管长时间紧绷扩张。想象一下，高压水流不断冲刷一张滤网，时间一长，滤网肾小球滤过膜就会撕裂、渗漏，导致蛋白尿等问题。长此以往，肾小球硬化坏死，肾功能直线下降，肾脏缺氧，这一点常被忽略。高盐饮食除了升高血压，还会让肾脏微循环出问题。钠离子滞留使组织水肿，肾脏组织间隙水肿后会压迫微血管，导致肾细胞供氧不足。有实验发现，吃太咸会让肾脏局部出现缺氧状态，细胞在缺氧环境中更容易受损，甚至死亡。尿浓缩与结石，过多的钠需要肾脏排出，同时它会带走大量水分，造成尿液中特定物质浓度升高。在夜间饮水少的情况下，尿液变得非常浓稠，盐分、尿酸等浓度都很高，容易形成晶体或结石。肾结石不仅会机械性损伤肾组织，如果引发阻塞，还可能造成肾积水，
肾脏发炎，对老年人更是雪上加霜。中医也早有咸多伤肾的说法，传统中医理论认为，肾主水，适当的咸味入肾经，可以软坚散结，但过咸则伤肾气。老祖宗形象的描述，多食咸则脉凝气而变色，意思是吃太多盐，血脉运行就会受阻，肾的气化功能被破坏。肾气亏损的人，往往腰膝酸软无力，甚至出现浮肿、水肿。这与现代医学对高盐致肾脏损伤的认识不谋而合。过咸会导致血管硬化，肾过滤压力增高。中西医都提醒我们要控盐。蛋白质是生命必需的营养，但过犹不及。摄入的蛋白质最终要被分解成含氮废物，如尿素氮、肌酐等，由肾脏排出。如果60岁的长者依然每餐大鱼大肉，高蛋白不断，肾脏就好比一台年久的滤水器，却被迫处理远超设计量的水，结果会如何？不是漏水就是报废。从研究数据看，高蛋白饮食对中老年肾脏的负担是确切存在的。有研究针对一组中老年人进行5年追踪，发现每天蛋白质摄入超过每公斤体重 1.6 克的人，相当于60公斤体重的人每日超过96克蛋白，约合半斤多肉，发生慢性肾病的比例比摄入适中者高出约 22%。 这说明并非蛋白质有毒，而是过量时肾脏的处理压力日积月累，终于不堪重负。那么蛋白质过多到底怎样伤害肾脏？主要有以下几个机制。肾小球高压过滤，当血液中含氮废物增多时，肾小球为了清除它们，只好加快滤过率。短期看问题不大，但长期处于高压高速过滤状态，肾小球细胞容易受损。可以把肾小球想象成一张过滤网，高速大量过滤时，网孔磨损速度加快，最终出现蛋白漏出、硬化等不可逆损伤。代谢负担与肾小管损伤，蛋白质代谢产物除了尿素，还有酸性物质，例如硫酸。高蛋白饮食会造成代谢性酸负荷升高，肾小管需要分泌更多氢离子来排酸，时间长了，肾小管细胞因过劳而功能下降。另外，一些代谢产物本身对细胞有毒性，高浓度时会直接伤害肾小管上皮，诱发潜在疾病。过多红肉和脂肪的摄入，常常和肥胖、高血脂相伴，而肥胖会导致肾小球肥大、体积变大、结构改变，进而功能异常。高血脂则容易在肾脏微血管壁沉积，引起微炎症和硬化。所以高蛋白饮食往往不是单独发生的，它还伴随其他危险因素联合作用，一起加速肾脏老化。值得注意的是，蛋白质类型也有影响。相较于植物蛋白，豆类、坚果、动物蛋白分解后产生的废物更多、更复杂，对肾脏的负荷略大。此外，很多动物蛋白来源，如红肉、内脏，往往同时含高脂肪、高胆固醇或高嘌呤，对老年人更加不利。反之，豆腐、鱼肉等优质蛋白则相对容易代谢，不饱和脂肪酸也比较高，属于长者更适合的蛋白来源。磷是一把被忽视的杀手，磷元素广泛存在于我们的食物中。天然食物的磷，有机磷，一般吸收率不高，而且与蛋白质结合在一起，随着蛋白代谢慢慢处理。可怕的是，加工食品里添加的磷酸盐，一种无机磷，吸收率极高，高达80%以上，迅速就能进入血液。常见的可乐汽水、罐头食品、火腿肠、泡面调味包，乃至糕点面包，都可能含有磷酸盐添加剂。这些无机磷就像躲在暗处的刺客，慢慢在血液中积聚，让肾脏叫苦不迭。肾脏的其中一项工作是维持体内钙磷平衡。当血磷过高时，肾脏得加紧将磷排出体外。然而，肾小管对磷的排泄能力是有限的。如果血磷持续偏高，肾小管细胞本身也会受到磷的毒性影响。科学家曾做过对比试验，让一组成年人每日额外摄入400毫克的无机磷。不久检测发现，他们血磷水准显著上升，同时尿液中出现的肾损伤标志物也升高了约20%。这说明短期高磷就会对肾细胞造成细微伤害。对长者来说，情况更严峻。随年龄增大，
肾脏对磷负荷的耐受降低，很多人有轻度慢性肾病却未被发现。这时如果人大量喝可乐、吃加工食品，等于往伤口上撒盐，血磷长期偏高会导致体内钙磷失衡，迫使钙从骨头释放与磷结合，形成钙化斑块沉着在肾脏或血管中，造成肾脏纤维化和血管硬化。这不仅损害肾功能，还会增加心脏病、中风等风险。值得强调的是，高磷往往和高钠如影随形，比如我们上面提到的泡面，调味包里既有惊人的钠，也有不少磷酸盐。加工肉品里既重咸又含保色用的磷添加剂，一边是盐在提高血压，破坏微血管，另一边是磷在干扰肾小管，诱发钙化。这双重攻击对肾脏几乎是毁灭性的，所以中老年人一定要少吃加工食品。买食品时养成看配料表的习惯，留意那些写着磷酸某某的添加物，那就是无机磷。为了肾脏健康，这些产品能避开就尽量避开。除了盐、蛋白质、磷这三大主饭，晚间饮食中还有两个帮凶，不得不提，一个是草酸，一个是血糖。它们对肾脏的伤害方式与前面略有不同，但在夜晚环境下也会加剧肾脏负担。草酸主要来源于某些蔬菜，如菠菜、苋菜、竹笋、茶叶和坚果豆类。正常饮食下，草酸适量无害，但如果短时间大量摄入，草酸就可能和体内钙结合，形成草酸钙晶体。这些微小晶体最喜欢沉积的地方之一就是肾小管。如果一次吃了很多高草酸菜，又喝水不够，肾小管可能瞬间出现大量结晶，引发急性肾小管损伤，尤其对已有肾病基础的长者更是危险。真实案例中，有患者一餐吃了大盘菠菜，富含草酸，又没焯水去除草酸，结果出现腰痛如绞。检查发现双肾多发微小结石和肾功能急剧恶化。高血糖则是更隐蔽的杀手，长者夜晚常有血糖波动问题，比如餐后高血糖持续时间长，晚餐若吃了很多精致碳水或甜食，血糖在夜里长时间处于高位，会对肾脏微血管造成伤害。糖分子过多时，血液变得粘稠，微血管内皮受到损伤，肾丝球的微血管球也无法幸免。另外，高血糖会诱发糖化终产物 AGEs 累积，这些物质在肾脏中堆积后，会引起发炎和纤维化改变。糖尿病是慢性肾衰的头号病因，高血糖环境其实早在糖尿病确诊之前多年，就已悄悄地在损坏肾脏了。如果您晚餐爱吃大碗白米饭、甜点心，睡前再来颗水果，很多水果含大量果糖，这几乎相当于整夜泡在高糖环境中，肾脏不堪重负。而且高血糖会使口渴中枢反应迟钝，许多人血糖高却不觉得该多喝水，导致肾脏缺水运转，更加危险。综上所述，一顿错误的晚餐如何在夜里一步步摧残肾脏，路径已经非常清晰。盐提高血压压伤，肾小球加缺氧加浓缩，尿液结晶堵塞，蛋白质过量肾过滤超载加酸负荷伤肾小管加引发肥胖血脂问题，磷超标肾小管排不掉加血管肾脏钙化，草酸堆积晶体析出堵塞肾单位，高血糖微血管受损加慢性炎症显微化，而这一切可以在您熟睡时悄然发生。第二天醒来，也许仍浑然不觉，长此以往，等到症状浮现，往往已经是肾脏大面积报销的地步了。说理之余，我们来看个真实发生的案例，更能体会上述凶险。一位62岁的退休老师，平日身体质感不错，每晚爱小酌一杯，配点下酒菜。某天清晨，他起床后感到异常疲倦，伴随轻微的恶心，还以为是昨晚吃多了红烧牛肉，喝了啤酒导致消化不良。结果当天中午，他竟出现小便颜色如浓茶，吓得家人立刻送医。检查发现，他的肌酐值飙升到正常好几倍，肾脏滤过率骤降，急性肾衰竭。追问病史，医生认为很可能是高蛋白、高普林饮食加脱水引发的急性肾损伤。由于患者本身可能已有轻度慢性肾病基础，加上一碗大鱼大肉又喝酒利尿，夜里未及时补水，导致肾脏瞬间不堪负荷。幸运的是，经过及时治疗和短暂透析，
这位老师的肾功能部分恢复，但他的教训非常典型。中老年人隐匿的肾损伤可能在某次饮食不当时被彻底点燃。更有一些不幸的案例，老人家长期重口味饮食，等到出现明显症状时，已是尿毒症晚期，只能靠洗肾为生。听到这里，可能有人心生疑问，我也60好几了，以前啥都敢吃，现在难道一口红烧肉都不让碰？其实我们并不是危言耸听的说一口就要命，而是强调长年累月的习惯才是关键。如果您年轻时就清淡饮食，肾脏保养得好，60岁后偶尔吃点重口味，问题不大。怕就怕那些年轻时不注意，肾脏已经隐藏许多损伤痕迹，却依然沿用年轻时的胃口和食谱，那肾脏可真要坏在不知不觉中了。坏消息说完了，该说点好消息。现在开始改变仍然不晚。人体的确无法再生新的肾单位，但剩余的健康肾组织有很强的代偿能力。研究显示，只要及时调整生活方式，减盐、适蛋白、控糖，肾功能下降的速度是可以放缓的，甚至有些早期损伤可以部分恢复。国外有报告指出，中老年人调整饮食半年后，一些肾损伤的标志物就出现了下降趋势，这意味着肾脏负担减轻，在慢慢修复自己。那么实际生活中，我们该如何做才能让晚餐既满足口腹之欲，又不伤害宝贵的肾脏呢？以下是几条养肾护肾的建议。控制盐分，请牢记控盐护肾。世界卫生组织建议成人每天食盐不超过5克，约1茶匙，而对有高血压或肾病的长者，最好控制在3克左右。烹饪时少放盐和酱油，善用天然香料，葱姜蒜、胡椒、香草提味，尽量杜绝各种腌制食品做晚餐小菜，即使要吃，也务必用清水浸泡后减盐，且分量要极少。养成吃淡味的习惯后，味蕾会慢慢适应清爽的食物，反而能吃出食材原本的鲜甜。适量蛋白，60岁后并非不能碰肉，但要选对蛋白，控制总量。建议优先选择鱼肉、去皮鸡肉、豆腐、豆制品这些优质低脂蛋白来源。红肉也不是绝对禁止，但每餐以不超过1个手掌大小为宜，且尽量挑瘦肉部分。内脏和动物皮下脂肪则要少吃，嘌呤和胆固醇太高，可以1周选择几天素食蛋白日，用豆类、菇类替代部分肉类。总之，让肾脏每天处理的蛋白废物不要太超标，它就能用更长时间为您服务。远离加工食品与含磷饮料，可乐、汽水等含磷酸的饮料尽量戒掉。不仅是糖分的问题，磷对肾脏更不友善。饼干、蛋糕、火腿、肉松这类食品通常钠和磷都高，应该节制。晚餐想喝饮料，可以用温开水、淡茶水替代，既解渴又不伤肾。购买食品时多看营养标示和配料，有磷字样的一律少选。有些无糖饮料含有磷酸，补充酸味更要小心。记住，水是最好的饮料，尤其对肾脏而言。注意草酸含水分平衡，并不是说菠菜、豆类这些健康食物不能吃，而是要科学烹调和适量。富含草酸的蔬菜如菠菜、竹笋，烫煮可以去除大部分草酸，豆类浸泡后煮熟也能降低草酸含量。所以怕草酸伤肾，不如把好入口关，该烫的烫，该泡的泡。另一方面，不要因为怕起夜就刻意不喝水。很多长者晚饭后干脆不喝水，结果夜里血浓度太高，对肾更不利。正确做法是白天保持充足水分，晚上临睡前1-2小时适量喝半杯水，不至于频繁起夜，又能避免体液过度浓缩。如果夜里起床上厕所，可以顺便小啜2口水，避免再次入睡后血液太粘稠。当然，有心衰或肾衰医嘱限水的特殊情况除外，大多数银发族适度饮水，有百利而无一害。定期监测肾功能，60岁以上的人，哪怕没有任何不适，也建议每年做1次肾功能检查，包括血肌酐、尿素氮、尿检等。尤其是本身有高血压、糖尿病的人，更要频繁监测，早期发现肾功能指标异常，就能早几年采取行动挽救。别等到出现泡沫尿、
浮肿再看医生，那时往往问题已严重，养成在家监测血压、血糖的习惯，这两项控制稳定了，肾脏通常也会好过许多。上述这些方法听起来可能需要改变不少习惯，但是为了咱们自己的肾宝贝，再大的改变也是值得的。想想那些不幸需要终身洗肾的人，每周好几次往返医院透析，那种苦是远超饮食克制的。只要平日多留心，我们完全可以让肾脏多用20年不出问题。很多过来人都感叹，早知道年轻时少吃点咸的，就不用这把年纪跑医院。现在知道还不晚，此刻开始就是您余生最年轻的一天。60岁后的人生本该是品味生活、含饴弄孙的黄金岁月，但若不注意晚餐这一点小细节，可能无形中缩短了自己的健康寿命。我们并不是要剥夺您对美食的热爱，而是希望您用智慧去选择既美味又健康的方式，享受晚餐，而不是让晚餐毁掉享受。回想一下，今晚的餐桌上是否出现了我们提到的那些危险食物？那块诱人的红烧肉，那碟脆爽的泡菜，或者那杯习以为常的浓茶，在您举箸入口之前，不妨停一停，想想您的肾脏正默默恳求着什么。他或许在说，主人，请让我今晚轻松点吧。健康长寿的秘诀之一，就是与自己的脏器做好朋友。肾脏喜欢什么，讨厌什么，我们已经讲得很透彻，剩下的就看您如何行动了。从今晚开始，给自己的肾脏一个交代，不再让它在深夜为难。清淡适量的饮食，充足的水分，良好的生活习惯，将会是送给自己和肾脏最好的礼物。当我们的肾脏健康工作，每天清晨醒来精神饱满，那种踏实和安心，是任何美食佳肴都换不来的福气。让我们一起朝着这个方向努力吧。记住，警告，60岁后晚上千万别吃那个毁肾的东西，取而代之的是理性的选择。愿您我都能拥有强健的肾脏，陪伴我们幸福地迈向70、80、90岁，真正享受长寿的人生，健康的未来，从今晚的餐桌开始。祝愿所有长者都能远离肾脏病，长长久久，安享晚年。